各国流传老智慧，鼻塞咳嗽用聪能缓解。从来治你的那个鼻塞，直接塞在鼻子里。实在塞住，我先试试。日本人说这个脖子旁边那个可以治疗感冒一样的。你说把葱绑在脖子上？痛的时候还有那个比赛的时候一样的意思。怎么可真的能？啦，这个大家都知道，不是胡乱。哎，真的。通了。各位观众请注意，今天晚上11点，东森综合32频道，2分之一强。